我们不是说不讲道理的人，也不是说我们是特别的冷酷的人，我们愿意给任何一个诚心悔改的人一个机会，但我拒绝狐狸的眼泪。别看你今天在这儿可怜兮兮的样子，但是只要我的脑海当中想想，你当初走的是那么的迫切，迫切到还没有了解那个男人是否有家室，你就跟他在一起。而今天你回来骗又骗得这么理所当然，口又这么自然，我就觉得你好像没有什么值得同情。面前这个身穿粉色超短裙、一脸委屈的女生，她究竟做了什么，惹得涂磊老师要当众发飙，怒斥她是一个狐狸精。爱情保卫战士，保卫值得被保护的爱情。那今天的爱情是否值得被保卫呢？创作不易请，大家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3秒，加关注支持一下。您的支持是小图最大的动力。祝您平安喜乐，来年一定发大财。接着我们一起看看他们有着怎样的情感纠葛。故事先从男友阿泽这边说起。后来我也不是想复合什么感情的。我只是想让大家看看她是一个什么样的女人，然后让她把骗我的那10万块钱给还给我。我没有骗，我真的没人要去骗。你好意思说吗？兄弟，冷静一下，我们慢慢说好不好？女主人公小婷是来自湖南的一个服装店店主，她来到节目组是请求嘉宾老师劝说男友跟她复合的，但是男友阿泽却不想跟她复合，想让她把骗走的10万元钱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从阿泽口中得知，当初女友说自己和朋友合伙开店，需要10万资金周转。刚开始女友只是3天2头看不到人，直到有一天男友发现女友把他所有东西都搬走了，才明白过来他外面是有人了。你实际上是干嘛去了？你是跟那个男的在一起了，对不对？你就这样把我放下。你知道那时候分手的时候我有多痛苦吗？可实际上你拿着这个钱是干嘛去了？拿了我这个钱还给那个男人了。是我跟你和好的原因不是因为这个。别的男人，那个男人不要你了。第一次抛弃男友半年，回来后男友不知道她跟别的男人好上了，男友天真的以为只是女友为了发展事业，阿泽一直被蒙在鼓里，直到有一天接到一个陌生女人的电话，原来那个人是女友插足第三者的老婆，当那个男生玩够了就把她抛弃了，现在才回来找阿泽的。我在家里有一个女的打给我，她跟我说，你知道你女朋友是个什么样的人吗？她是别人的第三者，是专门破坏人家家庭的。我当时还不知道。我也是被骗的。我接到那个电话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说的是假的，但是他把那些事情都罗列起来的时候，我就发现确实是这么回事。小婷狡辩到自己也是被那个男人骗了。一个女人为什么会被男人骗呢？除了爱慕虚荣，实在想不出更好的解释了。小婷口口声声说现在知道错了，都是因为当初太幼稚太天真了，想过好一点的生活，才被那个男人骗了。阿泽此时说道，当初对小婷是多么的好。我回到家，我先回家把饭菜先做好，你回家只要扶起筷子吃就可以了。那时候你站一天，我就帮你把热水泡好，帮你捏脚。哎，因为你都不记得了。这么好的男生给小婷洗脚煮饭，可谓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，但偏偏这种好在小婷眼中却没有被人说几句话来的重要。两人争吵的让主持人赵川觉得很乱，赵川让男生阿泽先暂停吐槽，听听女友小婷要怎么解释这一切。有一次来了一个客户，我就很热情的招待他，然后带他看房啊，各种介绍，他毫不犹豫的就买了2套房。因为刚出社会的小婷在一家售楼部工作，业绩一直不好，持续了大半年。在一次偶然的机会认识了一个事业有成的男人，一下子就买了2套房，还介绍朋友过来小婷这里买房。小婷可谓是久旱逢甘霖，她肯定不会放弃这个机会，于是请和这个男人吃饭。一来二去两人就很熟了，还了解到男生是离异男，买2套房，1套给前妻，1套给父母住。小婷看男人这么有钱和孝顺，瞬间对男人产生好感，而且男人还经常请小婷吃饭，隔3差5送来一束花，可想而知摇摆不定的女孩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说了不要给别人打工了，我给你10万块钱，你去开店吧。我说实话，当时是有点心动了，因为我一直的人生目标和理想就是拥有一家自己的店铺去打理，过更好的生活，所以我就接受了。你就是看中了别人的钱嘛。哎呀，姑娘，那等于说他拿10万块钱买走了你一段爱情，是这个意思吧？我当时是也觉得他人还挺好的，也有一点喜欢他。那你为什么当时不跟你男朋友提出分手呢？是我自私了一点，只顾着自己感受吧。真是被男人10万块钱冲昏了头脑，连已婚男士都看不出。直到有一天，一个女人冲进服装店，指着小婷鼻子大骂臭小三，差点还把小婷打了。小婷这才知道那个男人本身就是有家室，并且没有离过婚。那男人从一开始就是玩玩而已。接着赵川老师问他，跟这个男人有过半年的交往，你没有发现他是一个已婚的吗？没有，因为他很忙，他是开
建筑公司的，然后经常要跑各个地方。真是天真，还是在男友面前装纯？跟那个男人相处半年之久，都没有发现什么端倪。当女人手足无措打电话找到男人，确实打电话不接，发信息不回。此时面对男人老婆要把老公出钱开的店铺收回时，小婷不愿意了，这又找到阿泽帮忙拿出10万块钱还给那个男人。直到此时此刻，小婷还是不承认自己的无耻，还想着利用阿泽对自己的好，想回到阿泽的身边，因为在那个男人身上吃亏了，现在才明白谁对他真的好。这是被人抛弃后又想吃回头草，但是回头草是这么好吃的吗？为什么从男朋友那里拿走了10万块钱？因为回来从我的角度，应该就是很内疚了，对不对？怎么还张得开这个口问他拿钱呢？我有跟朋友借，我是先有跟朋友借，然后并有10万也很难凑得到。当时也想着他手上有点钱，然后我自己店子不是在周转嘛，然后这10万块我只要好好经营，钱还是还得起的。毕竟这是不光彩的事情，所以我就选择没有说。小婷委屈地说，现在还是爱阿泽的，想回到阿泽的身边，还说自己知道错了，以后一定会对阿泽好。这样话屏幕前的你会相信吗？赵川也问到阿泽心里是否还有小婷吗？阿泽很难受地说道，自己虽然还是有点喜欢小婷，毕竟付出过这么多年，但是小婷背叛了自己，不知道内心深处是否还能不能原谅她，或者说这样女生值不值得被原谅。我知道这种事情之后，我心里真的很难受。如果将来又有一个人跟他投100-200万，他看到别人投的这么多钱，跟他开一个更大的店，又哪一天不会，绝对不会了。是每个人都要经历才会成长。我这次真的得到了教训，我成长，我知道你才是我想找的那个人，我真的知道我错了。人都说狗改不了吃屎，要是以后有人用更多的钱砸在小婷面前，她会不会再一次抛弃阿泽呢？这样的事情必须要想得长远一点。赵川还总结到，如果两人分开，女生是不是应该写一个10万块钱的欠条，并且承诺什么时间还上？阿泽说道要马上还上这笔钱，看来是被小婷给坑怕了。赵川一看这种情况怕是不好搞，一边要求男友复合，一边阿泽说要他还钱。赵川只好把这个难题抛给了嘉宾老师了。诗诗面临难题了啊，不知道你们怎么解这个难题。漂亮女孩子有一天突然发现天上掉下了一个馅饼，她忙不迭地把手里这个窝头给扔了，结果发现掉下来的是铁饼，这个铁饼砸破了脑袋，现在要转过头去找当时的那个窝头。首先点评的是曲伟老师，他和幽默的举例子说出了全场观众的心声，全场都乐开了花。把到手的窝头抛掉，去接天上掉下来的铁饼，没想到砸到头破血流。如果当时小婷坦白这一切，并且深刻的跟男朋友道歉，可能这一切还能挽回。但是直到现在，小婷依然在以两人之间的情感为导线，感觉目标就是不想开阿泽的10万元钱。从那个男人的老婆电话给阿泽，就知道了小婷的心机。要是他老婆不找到阿泽，这件事估计要隐瞒阿泽一辈子了。这就是赤裸裸的欺骗。最后曲伟老师跟小婷说了一段语重心长的话，一下现在站在你面前的这个个子并不太高，可能没有太多积蓄，没有什么事业成绩的人，是你所爱的吗？还是说你现在仅仅是因为他给了你暂时的平淡，暂时的踏实，而你欠他10万块钱的情儿，你现在在补这份情呢？如果是的话，我请你想好了再回答我，不要对这个好人再有2次伤害。如果说你现在审视了自己内心真是爱上了这个人，你可以去跟他去投入这份爱情。如果不是仅仅是短时间的报恩，没关系，你管人家借了钱写欠条，什么时间还，但是千万别再牵扯上你和他之间感情纠葛的事情。曲伟老师也是点评的很到位，在爱情面前不要谈钱，先把钱还了之后，如果感觉还爱着这个男人，就可以再次追求；如果不爱了，就可以选择放手，不要互相耽误。接下来是马丁老师的点评，最后只能告诉你我的原则，我的原则来源于我的经历。我最爱的初恋的女友，因为她的欲望偏离了轨道，离开了我，我把她追了回来。过了一段时间，她又离开了我，我又把她追了回来。第3次，我醒了，我发现为了爱放弃自己的原则，是世界上最傻的一件事情。马丁老师用自己的亲身经历告诉男孩，一个女孩能离开你1次，接着又能离开你第2次，只要外面有更多的诱惑，这种女人是不可能好好的跟你一辈子的，因为人这一生是很难摆脱自己成为欲望的奴隶的，何况是这种已经尝试过甜头的人了。所以同样作为男人，这个时候应该要清醒了。接着是大家期待已久的涂磊老师点评，生若只如初见。有2件事儿是特别有意思。第一件事儿，你说为什么2个毫不相干、彼此不认识的人怎么就过到一块儿去了？彼此相爱过到一块儿的人，为什么又可以彼此老死不相往来，像从来不认识？大概是因为2种原因。前者是因为相爱之人有彼此的需要，第2种是无情之人有无情的逻辑。
涂磊老师点评真是一针见血，看是一个女孩选择财富抛弃爱情，最后又迷途知返。但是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本应该给她一个谅解，但是女孩是真心悔改吗？涂磊老师认为，女孩心目当中最重要的是那个店，因为一个陌生男人给10万块给小婷开一个店儿，抛弃了阿泽，又因为这个店要还给那个男人，又找到阿泽，从头到脚都是因为自己的私欲，并不是说爱阿泽有多深。用一句难听点的话说，就是召之即来，挥之即去。有的时候是因为那个店，你回来还是因为那个店。你可以不要那个店，10万块钱我都不要，我就要我的爱情，你可以的。如果对方不逼小婷还钱，小婷应该不会回头，更不会坦白。如果小婷把钱还给阿泽，那肯定也不会再次与阿泽复合。说到底就是被钱给带着走了。我们不是说不讲道理的人，也不是说我们是特别的冷酷的人，我们愿意给任何一个诚心悔改的人一个机会，但我们拒绝狐狸的眼泪。别看你今天在这儿可怜兮兮的样子，但是只要我的脑海当中想想，你当初走的是那么的迫切，迫切到还没有了解那个男人是否有家室，你就跟他在一起。而今天你回来骗又骗得这么理所当然，口又这么自然，我就觉得你好像没有什么值得同情。因为中间小婷有无数次可以坦白的机会，但是她都没有足以证明她内心深处是把什么放在第一位。最后涂磊老师说的，开起来的付出了多少心血，但是与你的诚意无关，因为在你的心目当中，这个店超越了爱情，超越了你的爱人，超越了你所有的真诚。你把爱情置于何处？你把爱人置于何处？你把诚实置于何处？你心里只有那个店，就这样。涂磊老师苦口婆心说了这么多，希望两人能听进去。最后给想走捷径的年轻人几点建议：如果你走的是捷径，你即使成功了，面对那份成功，你也会不安，睡不着觉，你的人生会很痛苦。扎扎实实的成功才会欢笑。人生重要的决定要自己来做，不是为了惩罚一个人或者施舍一个人。当你犹豫不决的时候，可以用硬币来抛向空中，当结果出来你还想再抛一次的时候，你是还没有放下。如果你毫不犹豫地遵守这个游戏规则，证明你已经放下了这段感情。赵川问到现场观众朋友们，那这样一段经历，一个女孩的迷茫之后，你们就作为一个看客，一个旁观者，你们会从心理上来原谅这个女孩曾经犯下的错误吗？请选择。55.56%的现场观众选择了原谅，还有44.44%的观众朋友说不能原谅。选择不能原谅的观众朋友，请你们举起手来，我想听听你们的理由。来。我认为就是这个女孩所做的行为是欺骗，所以说这涉及到一个公众道德的问题。欺骗这种行为，如果大家都持一种包容态度的话，那有可能下次我们会遭遇的也是欺骗。大多数人还是心地善良，选择原谅女生，但是不能原谅女生的人也是人之常情，怕又一次的伤害。最后男生没有再出来，可能是被伤得太深了。虽然女孩在台上看得楚楚可怜，但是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那屏幕前的你能原谅这种女孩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